所有士兵必须要用这种方式进行训练。可这时，一名士兵却站了出来。Are they going to blow up under the German tank? 紧接着，他就带着狗狗准备离去，但下一秒， Come back! 听到巨大的枪响，狗狗立刻就跑了回来，并趴在地上示弱。似乎他也明白，只有牺牲自己，才能保护自己的主人。就这样，在长官的威胁下，以及前线战士的催促下，所有的士兵也开始了日复一日的训练。而没过多久，所有的培训合格的军犬就都被带到了战场，士兵也纷纷抱着自己的狗狗，诉说着最后的道别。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苏军自家的坦克刚刚启动，一条军犬就带着炸弹，快速的朝坦克冲了过去，危险也马上发生。在战场，你可以随便开枪，但千万不要带上军犬。这个士兵刚带着军犬来到战场，下一秒他就带着炸弹突然冲向了自家坦克，情况万分紧急，长官立刻下令射杀。可军犬的速度实在太快，伴随一声爆